大家好，我是小钱，今天开工一户120平米的4房。这户的话做的东西比较多，下面的话先带大家看一下现场。揮不去，苦悶散不去，為何我心一片空虛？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滿腔恨愁不可消除。為何你的嘴裏總是那一句？為何我的心不會死？明白到愛失去，一切都不對，我又為何？这位是庞泽川老师，庞老师是位职业预测师和风水师。如果您对自己的事业、感情、前途有什么疑惑，欢迎关注庞老师公众号 WNM6768，庞老师会1对1语音为您答疑解惑。苦淚舊日情如醉，此際怕再追，偏偏痴心想見你。為何我心分秒想着過去？為何你一點都不記起？情義已失去，恩愛都失去，我卻為何偏偏喜歡你？这户的话，生态板当时买了44张，因为它所有的柜门都是定制。接下来的视频呢，我会把这户做的东西都会每天发一个视频给大家。如果大家有喜欢的呢，可以拿去参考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击关注，感谢大家观看。